欢迎您继续收听长篇恐怖悬疑小说《藏先帝之龙船宝殿》，作者清行灯，演播洛。第二章，四川往事2。我没再说话，从他手里拿回了我的录像机。年轻人忙起身，拉着我的手对我说道：哥，大哥。我看他突然叫得这么亲昵，假装糊涂对他说道：啥事儿啊？你看时间也不早了，大家都累了，如果你还有事儿，就先去忙吧，哥哥我先歇歇了。别这样啊哥，这录像机借我一下就好了。我说该让你看的也看了，你该说的也说了，还想干什么呢？其实我说这句话的时候是有点底气不足，毕竟是我主动请教他的，按理说不应该给他摆脸色，但我实在不想继续聊下去，因为我发现这录像机拍摄到的盛景很可能不是供奉神佛的庙堂，也不是给以前皇亲国戚住的宫殿，它更像是给死人住的陵墓建筑。什么叫陵墓建筑？所谓陵墓建筑，就是集安葬和祭祀于一体的地面上的标志性建筑。古代社会盛行厚葬，因此无论任何阶级对于陵墓的建筑皆倍加用心，不惜耗费巨额财力、大批人力去精心构筑。在漫长的历史进程中，陵墓建筑得到了长足的发展，产生了举世罕见的庞大的古代帝后墓群，如陕西的秦始皇陵、北京的明13陵以及清朝的清东陵、清西陵等等。总结起来就是有陵墓建筑的地方就有规模特别大的古墓。我这么说是有根据的，中国古代是等级制社会，坟墓的规模当然也有等级之差，不可逾越。礼记有云，遵循礼的法则，就应该在各方面遵守量的规定，比如宫殿、房屋或器物的大小和数量，棺材的厚度、坟堆的大小等都有等级分明，越尊贵的才能越大越多。在陵墓中体现等级的最重要的就是坟堆的大小，体量从来就是建筑艺术的一个至关重要的因素。建筑艺术与其他艺术在感染手段上的一个重大不同，就是建筑有着无可比拟的巨大体量。古人从自然界的崇山大河、高树巨石中体验到超人的体量所蕴含的崇高，从雷霆闪电、狂涛流火中感受到了超人的力量所包藏的恐惧。把这些体验移植到建筑中，巨大的体量就转化成了尊严和重要。所以君王的坟堆就特别高大，特称为陵或陵墓。陵字原意就是高大的山，其他人的坟堆较小，便称为丘墓、坟墓或冢墓。丘、坟、冢原意为土丘或土堆。从秦汉直到明清，帝王陵墓顶上都有巨大的土堆。那么根据上述的论述，我们可以以此为准，录像机的盛景便是陵墓宫殿，旁边至少埋着一个中国历史上举足轻重的皇帝，亦或者皇子皇孙。其实我对这个戴眼镜的年轻人态度不好，是因为他把数据线都拿出来了。我知道他的想法，拷贝我的那段视频再传到网上。年轻人谁不想炫耀一下他看到的？比如他眼前的那段视频，好东西就应该分享，这是老师从小教给我们的。就比如你有一份快乐，你把你的快乐分享给我，那么2个人就有2份快乐。但这能一样吗？比如我手中有个苹果，我分享给你，那我们2个人就算有苹果吃，那我也只能吃半个呀。别人倒是吃到苹果了，但我又不快乐了，
少了半个就是这个道理。就像这段录像一样，我知道这肯定是个黄龄没跑了，但如果你把这段视频传到网上，保不齐也有几个少数像我这样多了个心眼的同行，这不是断了我的财路吗？再者说，人的一生还很长呢，不介意一个人多费点时间找找。人就是这么自私的生物，我得不到的，别人也别想得到。只要找到这个墓，再进去随便搞个小物件出来倒腾卖了，都能够我快活一辈子了。这么想着，便有点对我的头脑居然这么聪慧感到沾沾自喜。年轻人依旧是年轻人，那股不到黄河不死心的劲儿却烦得我睡不着觉。我躺在床上，怀里揣着我的录像机。哥，大哥，亲哥。年轻人在我耳边徘徊着，时不时走到左耳边说一句，又走到右耳边说一句。到最后，我发现我拧不过他，只得乖乖交出我的录像机，让他拷贝到电脑上，再传到网络上。他说这样就可以更快地帮我解开录像里的天宫实际情况了。我呵呵一笑，心想，那感情我还得谢谢你呀，我谢你个大头鬼！要不是我看你长得挺斯文的，还是学生的份上，我早就耳刮子扇死你了。其实呢，转念一想，也对，单单靠我一个人不可能找到这陵墓的位置，而且就单单靠这一段录像，这不是巧妇难为无米之炊吗？还不如把这段录像传到网上去，让广大人民群众也开开眼界，见一见这凌霄宝殿天上神功。我想肯定有很多网友在论坛下面乐此不疲地讨论，而我心里也会得到充分的满足。每个人都有虚荣心，是个人都不例外，我也是如此。就好比你找了个特别漂亮的女朋友一样，恨不得天天拉到大街上，让别人投来羡慕的目光。最后，我对着坐在电脑旁的年轻人说，有些事儿还是别太追根究底了，有时候事情越少人知道越好。年轻人听了我的话后回了句，好的。年轻人拿了我的录像机，连上数据线，就在电脑上操作了起来。我没理会他，转头背对着他直接睡了。第二天天还蒙蒙亮，我便早早的起床了，看了会儿房间的墙，发了一会儿呆，这才意识到停电了。旅馆也会停电，这还是火车站附近的旅店。不过我也没多想，下了床，穿好了衣服，看了看电脑桌的方向，年轻人趴在桌子上睡着了。我试着叫醒了他，说，喂，小伙子，在桌子上趴着不舒服，去床上睡吧，我去外面吃点早餐，顺便帮你烧一份。年轻人应了一声，说了声谢谢，便躺到床上去了。我随后出了旅馆，去外面吃了点热乎的早点，顺便打包了一份带了回去。回到旅馆，找到我的房间，用钥匙开了一下门，却发现门被东西挡着，还有点分量。我再试着大力一点推开门，发现年轻人背对着我堵在了门上。我轻轻问了一句，干嘛呢？他没回我，继续堵在门上。这时我发现他堵门的身体姿势有点奇怪，身体上半身是贴着门和门旁边的墙的，但大腿呈弯曲的45度向下斜垂着地面，就好像他贴在墙上不是靠大腿发力，而是靠背紧紧地吸住墙面一样。透过门开的一条缝，看年轻人还是一动不动，我这才意识到不好，
连忙推开了门。年轻人被我推开的门动了一下，我顺势从他左边身体钻了进去，回头一看，吓得我脑子都懵了。年轻人他死了，死得很惨，是被一条钉在墙上的绳子活生生吊死的。他眼睛睁着，好像在望着我，面目狰狞。我能从他脸上看出来，他死前是有多么的恐惧。我没多想，立马报了警。警察很快赶到了旅馆，随即封锁了现场，又问了我发现尸体的过程，死亡之前跟谁在一起，做了什么，死亡之后现场有没有动过等问题。我都一一回答，说得很清楚。然后我被带回警局做了笔录，最后他们定性为自杀而非他杀。我疑惑不解，更多的是不敢置信。我质问警察给出的结果，说旅馆有监控，可以调一下那段时间的监控啊。可警察只对我说，我离开的那段时间5点到6点这1个小时，火车站附近都停电了。那段时间确实停电了，但我还是把对案件的疑点一一列举，提出质疑。警察也许对我不耐烦了，说再这样追查下去，对你对我们都不好。上头都发下文件了，案件能快点结就快点结，不要打破砂锅问到底。我心里骂了一句，为了尽快论功行赏，竟然瞎到了这个地步。年轻人确实是吊死的，可固定吊绳的钢钉离地面大概只有1.5米左右，而吊死的人就算在极度缺氧的情况下，手脚会自然地做出求生的反应。所以我们每次看到吊死的人都要搬个板凳，这样一来，自杀也变得容易成功。你说这吊死年轻人的绳子，别说吊死一个成年人了，吊死一个12岁的小孩都不容易，况且他没有理由自杀呀。对于一个装睡的人，你是叫不醒的。警察定性为自杀，我也只能这样。我回到旅店，房间已经空无一人。我问了问旁边房间的人，问他们在天亮之前有没有听到什么动静。他们说早晨5点到6点左右被咚咚的2下吵醒了，好像是锤子敲打墙面的声音。我问真的只有2声吗？他们都说确实只听到2声咚咚的声音，而且还特别响。2秒钟的事情，他们虽说被这2声吵醒，然而再也没有发出咚咚的声音影响他们休息，自然也不怎么放在心上。直到我问他们，也是想了好久才想起来的。我这个人住旅馆时都会环顾四周的，之前墙上根本没有钉子，而且我发现吊死年轻人的那根钉子足足有1个拇指那么粗，那得需要多大的力量，只锤2下就可以锤进墙面，我想都不敢去想。想多了，脑子就转不动了。年轻人的尸体也早早被警察拉去，让法医尸检了。我走到电脑桌旁，拿起我的录像机看了一会儿后，发现我的录像机里那一段四川广元大地震的渗景居然被删了。我又重新检查了一遍，确认了录像机所有视频都被删得一干二净。怪了，我喃喃自语道，便打开了电脑，根据昨晚年轻人的浏览记录，我访问了他把视频上传到的那个网站。根据他昨晚的记录，我搜索了几个关键词，这次我整个人都蒙圈了。那个视频居然被网站强制删除了，这真让人难以置信。我不知道年轻人到底经历了什么事情，
为什么火车站5点到6点就停电了，而就在这停电的1小时里，年轻人就遇害了。录像机里的视频以及传到网上的视频，为什么通通都被删了？我有个预感，如果我再这样涉足下去，那么我会不会变成第2个年轻人？这还真是应了我昨晚对年轻人说的那句话，有些事儿还是别太追根究底了，有时候事情越少人知道越好，保不齐以后惹祸上身了。第2天中午，我就搭乘火车去往长江以南找我的老乡去了。这就是我10年前的那场经历。要不是傻大个李英虎工作的时候无聊，非得缠着我讲一些我见过的比较稀奇古怪的事情，开开眼界，我也不会讲那云上天宫，自然也不会想到我和那个年轻人经历的事情。那时候我才27岁，年轻人20岁。如果他不跟我碰面的话，现在应该老婆孩子都有了吧。天命难违，人的一生有时候真是太短太短了。正当我感慨万千的时候，我的思绪被一阵优美动听的铃声打断了。我赶紧看了看我的手机，是过滤器打来的。过滤器是谁？就是我之前提到的我长江以南的老乡。10年前我来到广东投奔了他，他比我大10几岁，这家伙长得那叫个贼眉鼠眼，猥琐无比，完全是一副奸商的嘴脸。他本人跟我一个姓，姓江，名李儿。因为他爸妈没文化，生他的时候取名字犯了难，索性用他爸的姓江，用他妈妈的姓李。因为是父母生的孩子，直接就叫了江李儿。但我还是更愿意叫他过滤器。渔网还留着直径5厘米的网眼儿，给小鱼放条生路呢。我的老乡过滤器，那真是苍蝇飞过都要掐断一双翅膀。别看他平时开着奥迪小4轮，这都是占我们的便宜，一点一点用他的黑心吃来的。10年前我来投奔他时，他也跟我一样，是个挖人坟墓的小贼。后来因为卖了一批假古董发了财，得到了人生第1桶金后，就开了个古董店，老本行就不做了。就比如现在我挖到的比较值钱的玩意儿，都会让他帮我出手。这家伙凡是出手一件我搞到的物件，就得直接吞掉我40%的收益，感情我这是给他打工一般，真是老乡见老乡，背后开一枪。不过偶尔呢，他见我穷得揭不开锅的时候，也会时不时地介绍一份工作给我，比如合伙造饭。合伙造饭是啥？就是盗墓组织者和盗墓贼联合起来开一个墓。盗墓组织者俗称伙夫，通常地位最高，由他们提供古墓信息，而被组织起来的盗墓贼也被叫做配菜员，他们都由伙夫领导，而古墓盗出来的物件都由伙夫一一分配。您刚才听到的是长篇恐怖悬疑小说《藏先帝之龙船宝殿》。想听到更多的故事，请关注我的喜马拉雅账号洛洛说，欢迎大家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、打赏，给作者清行灯大神打打气。码字很辛苦，小心他的怨气下